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4月22日AM新闻，我是嘉豪。今日先先要导出台头先就来报人在。昨晚有一位民众去注 AZ 疫苗了后，刷出现面的正面麻痹镜头。另外，国内今仔日头一届出现对哈萨克入境的病例。南投的决探的水位直直降，只剩伊达扫把头通好使用。另外，中部限水了后，送水水管逼迫情形。伫咧台北南港有一间公务处中心综合百家内面，计做是16间，恐惊有安全记录。伫咧昨晚有一位民众去注 AZ 疫苗了后，今仔日伊面的正边却出现麻痹镜头。疫情指挥中心表示讲，敢是甲疫苗有关系的，恐惊是个调查。另外，国内在今仔日是增加4个对境外入来武汉肺炎确诊病例。国内阁新增加4件境外异地新冠肺炎确诊个案，除了3名来自东南亚的移工，头一摆出现来自哈萨克的病例，这是一名30多岁的哈萨克籍女子，4月14日来台工作，有坐机前3天的检验阴性报告，入境了后到防疫旅馆检疫，4月10日出现家扫症状，一直到18阁有喘气困难，安排采检了后确诊。已掌握个案同班机前后2排的座位旅客共7人列居家隔离。那机组员是7人，列自我健康管理。拜三是国内 AZ 疫苗开放自费注射的头一天，当中有1732人自费注射。公费疫苗也继续累注，也毋过出现一名注了后技术严重不良事件通报。这名个案是30岁的男性，注公费疫苗隔一天出现这边面麻痹的状况。指挥中心表示，目前国外统计资料中也无因为注 AZ 疫苗出现面部麻痹的个案，会继续追踪这两方面敢是有直接关联。这个其实是一个即使没有接种疫苗也是有可能发生，那可能因为病毒感染或者其他不明原因所造成哦。那我们有查这个英国，他们也针对接种疫苗后的这个所谓的颜面神经麻痹来做分析，目前还没有看到说是因为接种这个COVID-19 的疫苗造成。另外，针对国外媒体报道，美国国务院将台湾旅游警示为低风险的1级升级到3级的三输2后行。指挥中心回应，目前美国疾病管制预防中心网站上有愿将台湾列为1级，已经请外交部问美国国务院将台湾旅游警示升级的原因。记者综合报道。用来预防武汉肺炎的胶性疫苗，进前也逼出脱血管的副作用，致使真侪国家拢暂停使用。不过，欧盟药品管理局调查发现讲，虽然脱血管甲疫苗恐惊是有关系，不过注疫苗的好处又还是坐过风险，建议着要增加经过漂头。做安尼时，荷兰、意大利甲西班牙就随恢复配送甲注疫苗啊。荷兰日来伊展开胶性新冠病毒疫苗注射，头一个做的是莱顿市的医护工作人员。Assortiment dat we hebben, het 4e vaccin. En iedere prik met een nieuw vaccin is weer een nieuwe mijlpaal omhoog. 荷兰原本已经规划配送注胶性疫苗，伫美国传出真侪件脱血菌的案例了后，宣布预防性暂停。听下欧盟药品管理局 EMA 的调查 ，EMA 20稳准表示讲，可能会致使着脱血菌的副作用，不过注的好处较侪，建议要伫包装顶加注罕见副作用的风险建议，也甲安怎辨识相关镜头甲治疗方法。胶性表示配合会继续伫欧洲推出疫苗，意大利21开始配送184000剂胶性疫苗。政府根据欧盟评估，建议甲 AZ 疫苗同款，用伫60岁以上的老大人。因为西班牙原来有收到第一批146000剂疫苗，将优先予70岁至79岁的族群先注。Today we hit 200 million shots, and the 92nd day in office. It's an incredible achievement for the nation. 美国总统拜登伫就职8日来加倍完成1亿剂疫苗注射目标。伊讲，即马疫苗工作进入新阶段，要将疫苗目标族群扩大到16岁以上所有成年人，也提出着抵税计划，鼓励中小企业和员工有薪水休困，安心去注疫苗。但是，是毋是将寄出这疫苗关乎拉丁美洲这个国家？拜登是讲，伊喺加拿大总理杜鲁道担起着这个问题。美国目前还未准备好，不过一定会尽力提供帮助。西班牙总理桑切斯是讲，一定7月全国一半人口完全注完疫苗了后，和拉丁美洲甲加勒比海国家提供5%至10%的疫苗，一定年底前会当和这国家得到750万剂。根据欧盟协调的采购计划，西班牙今年有权得到9300万剂，比实际加几落百万剂。公司新闻是会中编译。
咱继续来关心台湾欠水的问题。另外，伫咧南投一寡潭的水位也是直直咧降，一寡码头也拢封起来，只剩伊大扫码头也搁伫咧使用。不过，中昼过后，中部地区出现雷公雨，水利署也把握到即届机会进行第45届人工水雨。不过，对水情的帮助犹原是真有限。前往码头引桥去一边，民众行起来真吃力，甚至爱换单杆才会当行落来。我觉得很陡，其实从上面看真的是会有一点害怕。水情真紧张，南投日月潭的水位降低真济。根据水利署的资料，到22早起7点为止，欠水率敢若剩32.7%。日月潭管理处伫这个月初1，甲调布搁有限公司的码头封起来了后，嘛会伫23甲水下码头关起来。会先关闭水社码头，那还剩下义大扫码头可以提供游艇的一个停靠。日月潭管理处表示，因为水位上低，引桥上窜，码头设备嘛歹去。目前敢若义大扫码头开放包准有误，因为疫情无法度出国，国内旅游小可复苏，今年2月就比去年同时期增加32%。不过封起来码头数量增加，嘛互真无简单等着国内旅游的业者烦恼会搁一摆受到冲击。客人进行锐减非常的多，然后再加上现在又通知这样情况里面，会有订房的也基本上都一直在延期了。餐厅也会因此可能不开，或者它的整个环境的维护品质没有办法做到这么好。那我想这些事情都对我们的整个这个国体出游会受到一些影响的。有猎野师出动空拍机，为高空120公尺翕落水溪，沙洲甲绿草看起来就亲像一把油画。不过美丽的风景背后却是水情真严峻。伫台中德基水库，22月中昼时阵总算是落雨啊，敢若短5分钟，对欠水量无上大的帮助。不过，谈对流分溪发展，水利署嘛伫石门、甲古关坝等等的所在进行人工净化。伫南投的情景，甲北投的舞台，拢陆续出现大雨。你看我们背后的这个是我们的田里，都有积水了。民众讲，总算是等到落雨。根据当地观测站的资料，到22下晡4点，南投的澳板台甲北投的嘉木分别测到12.5甲58.5毫米的雨量。接落来就要观察花东分析，敢会早搁较侪雨量来。记者综合报道。讲到台中目前正咧实行用5天停2天的限水措施，结果一直传出一个水管逼破的情形。主要原因是水道水的管上过旧，水压变化有较大，所以致使这水管会逼破。水公司逐礼拜爱处理这款的案件，差不多有2-3件较济，所以水公司也打算讲要去换管。目前伫咧送水时阵也会调整水压，避免搁再逼管颠倒搁较害。外口日头赤炎炎，不过地下室的仓库，煞要行到水内底才行得入去。水引到脚后倒的管道，涂骹的纸箱啊嘛拢烂去，火拢浸伫水内底。代志发生伫这个月15，台中大里中兴路的商店。店头家透早精神，发现地下室淹大水，原来是厝内水管破去所造成的。我即摆过规下要甲收这种规排咯，连这下面都要被。架子都弄好了，万一淹水才不会淹到啊！像我放在这里就没有淹到，放在地上就会淹到啊。17伫台里市区绿地里的这条水沟啊，马熊熊出现水流，详细甲看是为这个路边的破坑渗出来的。当地里长烦恼讲，欠落来水就安尼搁拍算去啊。只要是自来水来提供的时候，就已经发现大量一些老旧的水管来破裂了，漏水的严重性。比我们用水更加严重。目前台中地区正在实行供水5天停2天的分区供水，不过包括台中大里、太平，甚至是台中工业区、甲潭子等等的所在，拢因伫团处有大细水管破去的状况。台水公司表示，为这个月初6以来，逐礼拜接到2-3件的通报，主要原因也是水管的在进老化。因为我们在停水的时候，管里面大部分是空的，那我们就会慢慢的复水，我们先做排气的动作，在复水的过程中，可能就是说会有空气刚好挤压在那个地方，会造成。台水公司表示，当初台是经济管线，大部分是 PVCP 塑胶管啊，敢若是去年就已经换掉146000公尺，但你嘛变9亿到10亿的预算，要来换做主体管。会统计甲调查目前旧的管线，恢复供水时阵会降低水压，避免类似的状况发生。记者综合报道。
进前代替德鲁古事故造成49人死亡，其中引起祸端的嫌犯李义祥和越南移工阿好啊，拢互依照过失致死罪起诉。李义祥伫合议庭顶头驳回讲，伊无逃走的行为。不过最后法官也裁定这两个人是继续受押3个月。也来讲到这个过失致死罪，目前判到上届当干那5年尔。外界也认为讲这有修法的必要。行政院今仔日就通过刑法部分条文修正草案，那准犯着过失致死罪，致使3个人死亡，3个人以上死亡，上重定可判到10年。花莲地检署10日头一遍侦结起诉了后，地检法院将在押的李义祥甲移工法文后移送地检法院审理，看是毋是在押。合议庭法官询问李义祥是安怎第一时间无卡号代替调度所还是报案？李义祥表示毋知调度所的定位，毋过有卡号代替花莲监务段死刑的时间主任。法官又问是安怎拒绝交代阿好的身份？李义祥是回答伤紧张，惊互警察抓去。法文好的辩护律师是指出，阿好敢若协助将怪手开互李义祥，甲事故无因果关系。法官最后是裁定将2个人继续收押禁见。李义祥还有华文好2位。都有逃亡，还有勾串之余，所以而且认定也有羁押的必要性，所以裁定从昨天开始起羁押3个月，然后并禁止接见、通信，还有收受物件。泰鲁国号事故造成重大死伤，李义祥可能依照过失致死罪起诉，不过目前相关刑责敢若5年，互外界批评刑责伤轻。对这代志，行政院快速通过刑法部分条文修正草案，将过失刑责暂急化，一般情形也是维持上当5年以下有期徒刑。若做情况重大，会当处7年以下有期徒刑，致使3个人以上死亡，上当会当判10年。都有情节重大这个字眼。那另外有关他判断的标准是按照行为人他委婉注意的程度的高低，还有侵害法益的结果，由法官按照具体的个案来综合做判断。行政表示，这个修法提高过失致死罪刑责，相关会当判到10年，甲杀人罪上加刑度同款是合理的调整，不过未当回溯到泰鲁国号事故。另外，针对故意车倒也是破坏公共运输交通工具，也修法加重处罚，若做情况重大过失，相当会当关5年。记者综合报道。国产的永英高教机这2天进驻台东的支航基地要进行起飞，国防部规划年底会当交2台永英高教机和支航基地，伫咧2024年会当交33台，甲支航基地 F5战机换落来。事实上，中国对咱台湾的扰乱确实拢无来停过。另外，美国参议院外委会第1日也通过战略竞争法案，要来对抗中国威胁。汉翔家己研发的永英号高教机2日采起伫台东支航基地起飞，后壁也阁有一只 IDF 战机地着。永英号头一摆来到台东基地熟悉环境，也吸引军事队来追击。伊伫飞行途中进行相关战术动作测试，然后飞转去台东基地，扫落来将一波一波飞到全台各基地熟悉控制，预定在1月前完成测评。机棚也好，敞篷、机堡、机库，它运作的状况如何？总要飞机过去试一试啊，这个路线可不可以？2年后、3年后，我们就要飞永英号高教机咯，大家心里会振奋。台东支航基地半年，顺势3只 F51战机加速空军将永英号进驻支航基地计划，年底有计会当交付新量产2只，2024年会当交期33只，替换支航基地的 F5。到伫永英测试空机，中机也是一直侵扰西南空域，再去互军事队记录到空军以广播管理2架次。中华民国空军广播，位于台湾西南空域高度6000公尺的中共军机注意，你已进入我空域，影响我飞行安全，立即回转脱离。中机今年绕台架次甲频率拢提升，中国军事电话动作，美国参议院外委会日以高票通过空中的2021年战略竞争法案，确保美国未来会当全方位应应中国挑战，反制北京对台湾甲区域的野心。The Strategic Competition Act is an unprecedented bipartisan effort to mobilize all United States strategic, economic, and diplomatic tools for an Indo-Pacific strategy that will allow us to truly confront the challenges China poses to our national and economic security. 战略竞争法案是参议民主共和2党共同制定对中战略方针的第1项重大法案，其中也纳入真侪项优待条文，包括再次表示美对台承诺支持台湾自我防卫能力，透过中科体化甲签订 FTA 强化双边贸易关系，支持台湾国际参与等。外交部对此表示感谢，未来也将继续关注法案后续发展，继续深化台美全方位合作伙伴关系。记者综合报道。
讲到时代伫咧转变，科技也当咧进步，少白生囝也变作是现代人的需求。有一位查甫民众去到乌克兰找代理验苗少白生囝了后，却因为疫情关系卡伫遐已经3个月啊。这个民众也翕影片向外交部讨救兵。不过，咱国内的人工新食法修法还未完成，就妇产科医学会认为讲，会当用付出代价来少白生囝，才通避免白下女性的问题。这个红爷是靠袂煞，李先是去乌克兰找代理验苗少白生囝，一无简单做老爸啊，却因为申请红爷的护照出问题，怎调伫乌克兰3个月，所以翕影片，请大家甲伊斗3工。要我把小孩子丢在边，然后我自己回去再跑法院，然后再去办认养这些程序，那至少要花上7、8个月以上。我真的非常舍不得把自己的小孩子。都已经会认人了，然后丢在这里。李先生讲，受到疫情的影响，当地公务机关无咧办公，所以囡仔身份无通得到乌克兰政府的认证，要求伊就要先返来台湾办认养的手续。不过外交部讲，红爷仔伫咧身份还未认证之前，就要先摕到护照，伊的情形无合目前的规定，不过已经提出人道的协助。吕先生他其实这个请求与我们现行的规定不符。如果国人要到海外去生小孩，不论是透过这个代理孕母等等方式都还是要透过法定的程序来办理相关的这个文件的证明。台湾代理孕母法受争议20多年，有立委提出人工生殖法修法，去年5月一通了后，到今拢无进度。根据提案，要申请少白生囝，因为负责人身体有问题，亲像无子宫或者是得到重大症头，若有亲会有性命的危险，才会当申请。嘛袂当使用代理孕母的卵子，甲伊的配偶的精子。伫互助的原则之下，副主管机关定的金额、甲营养品的费用等等，也若妇女权益团体烦恼讲，若是开放了后，会有子宫成做商品化的疑虑。也若立法院法制局是建议，会当用无费用、非交易的方式来少白生囝。也许他的代孕过程当中是一种无偿式的，只能做1次到2次左右，而不是要变成代孕者做5、6次、7、8次，那就变成工具化了。从这个方式去比较严格限制，不要让台湾的代孕走向美国商业化的途径。妇产科医学会表示，伫少子化影响之下，真欢喜看到代理孕母法修法通过。学界嘛主张讲，会当以非商业少白生囝的模式，互代理孕母基本营养品的费用、甲医疗费用等等，而且嘛要建立完整的信托功能。记者综合报道。对着阮的镜头来看在地上大条，讲到伫咧台北南港的中央路顶头，就一间超过30年的公寓厝，民众去检举讲，厝主家5、6楼重新装潢，打算要计间16间的房间来说服别人，住伫共栋大楼的厝卡也真烦恼讲，安尼做敢会有安全的问题？台北市南港中央路，侪拢是30年以上的老公寓，打头一个看，属于违章建筑的6楼，煞安新的铁窗。规排有8台冷气的主机，那5楼是共一个厝主，算的拢总有到14台冷气。台北市议员游淑慧接到陈情，讲内底哪像改做16间套房，按算要租人。太过不像话，不知道搞什么东东。住伫同一栋的住户嘛出来讲，6楼原底是全部拍通的，居民会当自由出入。不过新的厝主接手了后，为旧年底就开始装潢，除了甲施工的物件钉伫门口的巷路的，最近还阁小连续甲几20个冷气的机台，甲碰层包入来，因是真烦恼食电的超崩，还阁有结构的安全甲消防等等公安的疑虑。用出租套房，万一那个电量死缝负荷不了，一定会电线走火嘛。那我们这都是老社区啊，老的建筑，你万一那个电量负荷不了，万一发生火灾怎么办？议员22甲监管处的人员去现场勘查，这个施工的师傅配回讲，敢若是甲6楼拢总64平的空间，甲改造2户拢是2房1厅，一切拢有合法。不过议员甲这个住户是无咧甲信道。没有说旧的格局，我们只是修缮而已。这怎么会是旧的？修缮而已。我只有隔在房间而已。这个数量在没有超过之下，我们建管处的部分现在还是目前是拍照列管。它内部隔间部分，那它现在因为我有另外新增的一个防盗铁窗的部分，那这个部分我们也限制它改善。那如果限制它期限到了，它不改，我们建管处这边就会执行强制拆除。监管处表示，目前敢若会当认定新安起的铁窗是违建，已经要求限期爱改善，一拿内底的计间，因为目前6楼计间的数量无超过法律规定2个使用单元以上，所以有先翕相列管。另外，嘛，阁甲厝主确认讲，5楼计间的状况敢有符合规定？记者综合报道。
伫咧高雄的大拿埔千春案又搁逼出新纪录。千春权益促进会理事长欢乐讲，有一条条文可能是定义是同意千春，早起就去到千春的服务中心，要共问者清楚，说甲人冤假娘济，搁拍歹人办公室的电脑甲模型，落尾去互警方抓起来。高雄市道法局也出面来驳回讲，这个条文是一个补偿的依据，毋是爱居民同意千春。大拿埔千春权益促进会理事长黄坤玉是真生气，想要甲居民的复杂申请书摕走，嘛甲工作人员的电脑甲椅仔拢甲密密麻麻，甚至甲千春的模型规个车队涂骹去。早起高雄大拿埔千春服务中心的工作人员是去互这个举动惊一跳，甚至有人受伤。他说，如果民众去那边签那个文件的话，会损害他们千春的一个权利问题。暴力相向对于公人员妨碍公务这部分，我们当场的话带回遵讯以后依我们那个妨碍公务、毁损公务，包括强制罪嫌侦办了，移送法办。黄坤玉回应讲，有这个举动是因为伊认为讲，居民申请的所有建物复杂的申请书内底，第4条条文的内容，敢若等于是千春的同意书共款，伊惊居民去互骗去。代志发生了后，甲伊做伙去的人当场防以现行犯逮捕，下晡转去小港分局侦讯，尾仔嘛刷去地检署。毋过大法局驳回讲，这个条文敢若是补偿的依据。复查以后这些的结果，如果未来如果千春的话，都是可以当做一个我们在复查这个在补偿的一些依据嘛，所以根本那只是一个叫做复查申请书，根本没有讲到说签了以后就是要千春的，没有这样的一个写法。大法局表示，居民若有无共款的意见，或者是对条文有误解，会当向市府来反映，好好沟通，无赞成以暴力的方式来表达诉求。因若服务中心内底去互黄坤玉弄歹去的电脑、甲模型等等的物件，会依法甲黄坤玉要求赔偿。记者综合报道。伫咧台南仁德有一间环保公司的回收场，昨发生火灾，所以因为严重影响到空气品质，环保局也甲因罚212万。想要到早起火又再倒起来咯，佮再加上2个月前这间工厂有违反到废清法，去互检方移送侦办。台南市环保局也当咧进行甲业者废除执照的行政流程。真大火粉为台南仁德这位回收场冲出来，其中阁有乌色的火粉。调查了后发现，公司无路用的塑胶，佮含其他物件导火吸烧。这位回收场21早起发生火灾，拍火了后，无想到22早起8点外又阁吸烧，后甲再真紧就拍火。那我们初步了解，是因为储存的废塑胶混合物闷烧所导致。那昨天的大火，因为产生明显的地转污染物，所以环保局也依照公法裁罚212万。随上这间回收场顶个月26，因为疏泄土存场转运站，也甲无依照规定土存废弃物，已经互台南市环保局依照违反着废弃物清理法移送地检署侦办。这届个因为蹲坑的废弃物造成火灾、空气污染，环保局除了讲要罚伊212万以外，也要行废净的行政程序。22号，该公司又发生火灾，显然这家公司的管理是没有能力的，所以环保局已经在今天着手办理废除它的清除许可证的行政程序。台南市环保局表示，除了开始废净程序以外，针对其他疏泄无经过主管机关许可的土存场转运站，也甲无依照规定土存废弃物，照废弃物清理法规定，上当会当处5年以下有期徒刑，会当并科1500万以下的罚金。另外，土地所有人、管理人嘛爱负担程度的责任，呼吁土地管理人爱现尽管理的责任。记者综合报道。国际上要紧听歌说分明，讲到澳洲的联邦政府因第2日使用因国内外交关系法，撤销 Victoria 州政府甲中国所签订的2项下国经济“一带一路”协议。澳洲的外交部长表示，安尼做是对违背维护因的国家利益。不过，中国驻澳洲的大使却是随调起来，批评澳洲政府是搬石头伫咧底家己骹盘。澳洲国会去年12月通过的外交关系法，授权联邦政府有权取消州政府甲外国签订防止为威胁国家利益的协议。外交部长潘恩利引用这项法案，宣布维多利亚政府伫2018、2019年甲中国签订的2项“一带一路”协议，甲维多利亚教育局1999年甲叙利亚2004年甲伊朗所签署的协议全部撤销。潘恩指出，这4项协议内容甲澳洲外交政策无符合，毋是针对任何特定国家，更加毋是要伤害
台澳洲甲任何国家的关系。中国驻澳洲大使馆迄暗伫网站发表强烈不满甲坚决反对的声明，讲这是对中国的一项无理惹事的行为，一定会对双边关系造成进一步的损害。警告澳洲当局是咧搬石头讲家己的卡。我们敦促澳方摒弃冷战思维和意识形态的偏见，客观理性看待中澳合作，立即纠正错误，改弦更张，不要在错误的道路上越走越远。新冠疫情爆发前，中国是澳洲上大的贸易盘，也是澳洲海外大学生上大的来源。双方最近几年关系恶化，历史外交甲经贸制裁。去年4月，澳洲总理莫里森率先伫国际提出调查新冠疫情起源的要求了后，双方经贸关系就特别紧张。中国对澳洲的微控大麦、红酒、棉花花、龙虾甲木材，都用各种正式甲非正式的限制。公司新闻王慧文编译。人生若准备过了好，就做伙来做环保。讲到这4月22日，就是世界地球日。不过，就外国媒体报道讲，疫情过后，今年各国经济开始重新开始，温室气体排放量可能会再创新高，而且这温室气体也影响到气候变迁，亲像是风台、野火以及到海边边会来变悬。为了提高民众环保的意识，4月2日定做世界地球日。根据绿色和平网站的资料，全球拢总有193个国家，超过10亿个公民做伙来响应，透过责任减碳等等的行动来改善地球的环境。根据美联社的报道，即马疫情有较缓和，各国经济活动渐渐复苏。按照2021年温室气体排放量会阁创新高。国际能源总署上新的报告指出，甲2020年来比，因为疫情的关系，碳排放量减少。今年全球能源相关的碳排放量按算会增加15亿吨，会是最近10年来增加上侪。NASA 气候科学家施密特警告，气候变迁影响的层面是真阔，包括风台、火烧山，也有海边野原等等，这拢有关系。It looks like it's extending the season for hurricanes because the temperatures in the ocean, in the Atlantic Ocean, are warmer for longer because of the increase in greenhouse gases. Climate change is impacting wildfires in a number of ways. One is it's drying out the land. So when there is fuel to burn, it's more flammable. 世界地球日今年代表的活动是由美国总统拜登主持线顶气候峰会，邀请各国的领袖来参加。拜登上任了后，就遂宣布美国重新登去巴黎气候协定。参与的国家会伫今年11月份，伫苏格兰格拉斯哥举办联合国气候变化纲要公约第26届缔约方的会议，推动更较有野心的气候目标。公司新闻林浩如编译。今仔日是世界地球日，总统蔡英文出席 AIT 活动，也讲到台美会加强合作来对抗气候变迁。另外，伊又讲到台湾政府会拍拼做，希望2050年会当达到零碳排放的目标。也若讲到环保署的温管法按算后一个会期，就会送入去行政院。世界地球日 AIT 创新中心举办年度论坛，因为美国总统拜登举行全球气候峰会，总统蔡英文甲 AIT 处长李英杰拢伫会中强调，台美中间会强化伫气候变迁的挑战合作。总统阁提出2050年净零转型目标。在行政院统筹之下，政府已经开始评估及规划台湾在2050年达到净零排放目标的可能路径。除了稳定推动中的能源转型，包括制造、运输、住宅、农业等部门，也必须提出系统性的减碳策略。总统蔡英文指出，全球暖化是时代课题，台湾袂当放外挂。内政部希望极端的气候变作是未来的生活方式，安尼就必须为气候议题做出更加侪努力。伫世界地球日，环保署完后举办活动，邀集环团甲企业摆摊，展示塑胶源头减量也甲循环再利用的具体成果。若是台湾想要用温管法来强化减少二氧化碳，相关的修法也已经进入最后阶段。在征询大家的意见当中哈，然后等到把所有的意见都已经征询完毕以后，大概就可以开始跟社会去做对话，对话完以后就可以送到行政院去做审议哈。那大概应该是下个会期哈可以送进去。台
北市长郭文哲出席教育部的台语国际笔友日校会展，今年以动物保育为主题。郭文哲认为讲，这原来响应世界地球日。除了这以外，各地面册答文章讲，会配合中央追求2050年温室气体净零的排放。未来产业发展基金会会先以投资绿色新创产业，也甲奖励创新，并将提出相关的规划报告，包含导入新的土能系统、智慧能源发电建筑这个方向逐步推动。记者综合报道。今日是世界地球日，总统蔡英文下晡要接见环保团体，其中海草大公投的代表者潘忠正，伫咧入去总统府进前，伊也讲，也是会向一个总统来表达中油天然气接收站就爱停工。蔡总统伫致辞的时阵，也讲到海草大议题，政府会找出上界大共识。以自然为本，迈向永续台湾。大声喊口号表达诉求，包括海草大公投代表人潘忠正等等12个款团的代表，照应过咧4月22世界地球日的时阵，甲总统蔡英文见面。最近受到大家关心的海草大甲中油第3天然气接收站的议题，潘忠正强调讲，发起公投是因为甲总统见400面，拢看无希望，这个见面希望有好消息，不过是无期待。今天有机会跟总统见面，还是有点期待啦。虽然过去见了4次面，感觉上总统一直都有诚意，但是很奇怪的就是藻礁的保育的方向呢，一直都跟总统的美意呢背道而驰。潘忠正讲，伊有接触过政府要员，拢承认第3天然气接收站这个案件是政治的决定，不是专业的考虑，所以坚持公投的立场，要求中油都要随停工。詹顺贵詹副署长哈。他的脸书的话，你就知道，其实，在环评的过程中呢，最后环评大会其实是政治考量，成为环评史上最黑暗的一天的原因。当然还有其他的要员啦。款团差不多3点半的时阵入去总统府，蔡总统先宣示政府环保的政策，强调能源转型是真重要的议题。伫海草大甲第3天然气接收站的议题，政府当伫清点方案，希望各界唔通排斥任何的可能性。相当多的团体呢举办各种对焦会议，政府部门也积极的参与。我们已经加速展开评估、盘点方案，希望大家不要排斥任何方案的可能性。蔡总统嘛强调讲，减碳的议题是全世界各国拍拼的目标，台湾嘛会来响应，会积极部署2000年的时阵，达到碳中和，也就是净零排放的目标。记者综合报道。拄上任的交通部长王国材，今仔日头一摆以部长的身份去到立法院质询。王国材表示讲，安全需要智慧，会以智慧交通来成做施政目标。目前第一要紧的代志就是改革代替。伊嘛讲，若阵改革无成功，伊就会离开。我心中是改革啊，那如果改革没有成功，我就会自己离开。第一遍以部长的身份上备询台。王国材用家己的官威宣示改革的决心。这几天，交通部电力甲行政院一个代替3方面开会讨论具体的改革作为。除了沿线工地安全，也开始调整财务。盘点代替有20几个小站是服务性质，政府对这个小站的亏损会先补贴。另外，也加速活化资产，增加收入。它很多的亏损，那行政也同意会做一些这个补贴。然后另外就是在67年以前，他们是所有盈余都缴国库，所以没有提供部长票价也26年没有调整，我们没有提供一个安全好的服务水准来谈票价，我是觉得这样是不合理的。王国材讲，改革是有阶段性，调票价不是优先项目。不过就要上任的代替局长杜美讲，代替的票价25年无调整，伊上任了对票价合理性会做详细评估。不过，至今也无确定的数字，到年底进前会提报告给交通部。这里的票价管制有25年没有调整，所以我们在这个我们票价合理性的部分，我们会提出好的评估，预计啦哈，大概是在年底，今年好以内，我们就会来做一个提报。对是不是调向公司化，杜比讲，只要是对大地好的，拢会考虑，不过要先做到绩效提升。除了杜比累升代替局长，目前铁道局长的会，交通部也证实会由铁道局内面累升，就是希望接班人会当随时手，和铁道局确实监督代替的改革。
名单已经送行政院核定。记者综合报道。台北士林永德大道一段今年开始使用固定式的噪音车辆业务系统，被掠一寡会发出噪音的轿车。不过，当地民众也质疑讲是机关留要人去甲环保局施压，才甲这支掠车辆噪音的拆掉。民众是真不满，伊就伫今仔日去到市议会头前抗议。不过，机关甲环保局要出面来赔回。一台一台汽机车为永德大道驶过，发出真大声音。附近的居民记载袂调，向台北市政府提案，总算会当装固定式的高噪音车辆侦测列表系统。不过，因煞伫咧台北市议会外口抗议，环岛只拄装的科技执法设备会搁互拆掉。其实我们这边的影响是蛮大的。这个噪音呢，骑过去的时候，它会透过一种回音的效果传到山下的社区，所以真正受到这个干扰的居民，不只是养德大道一段沿线。还有山下的社区被那个轰到晚上半夜2点3点起来数星星、看月亮到天亮，常常的。跟我今年1月开始的，我突然间可以睡觉睡到天亮，自然醒了，我才发觉我上去坐公车的时候看到照相机了。里面不满市议员刘耀仁伫市议会质询的时阵讲，永德大道一段无车辆的噪音，嘛无偌侪居民在住，要求台北市环保局检讨，拆掉科技执法。当地居民感觉真无合理。不当的路段去检讨，是不是应该拆除？像我多讲的，大家马上养德大道飙车的都是对马槽啊。谁会在那个什么山下那个派出所附近在飙车啊？谁敢在那边飙车啊？里面提出数据证明，为今年1月到3月，台北市设科技执法的路段，当中有1444件超过标准，其中永德大道一段就占916件，扰民的问题上严重。面对指控，刘耀仁嘛出面讲，并无设压要跳掉科技执法。我从头到尾都没有说要拆除任何一个科技执法那个声音照相的任何路段，我只建议环保局，你们在做这个科技执法，在设置这个声音照相的地点应该要好好的去思考它的优先顺序。刘耀仁讲，只是希望未来在装的时阵，会当加考虑民众定前佮先后的顺序。环保局讲，未拆掉目前的设备，未来嘛会佮选择适合的地点来装科技执法。记者综合报道。代替这届火车败马事故，第一时间投入救灾的，就300多位的消防人员。因伫事故发生后的3点钟，就把所有的生还者救出去。不过，消防人员伫有限的搜救空间内面，甲时间竞争，确实是真困难。咱台湾伫有限空间的搜救训练和应变，永远是需要投入更较侪资源。4月初2 10点50分，受伤的患者经过济艰难，总算对车手顶头红光出来。让出道路，上面，直接走上去。车手顶头成做唯一抢救的通道，搜救员8员8家直直通报乌卡的人数，也紧甲物资搁接入去。扛背板大缺，里面大缺，接火，小心1、2、3，3级欧卡了，你们里面找怎么样？还有很多，大哥，这边2个红的，我们支援。又没有通风，所以他其实进去之后，可能10分钟，身体就受不了，开始觉得很热、很闷。然后，所以那个时候我们甚至还拿车厢内民众遗留下来的水补充水分，这样子。第一时间看到这么多的大体在那边，对，所以那时候是还蛮惊讶的。300多个消防员伫咧第一时间去到现场，不过下尖的崩坑未通风，搜救难度高，搜救人员过20分就要换班休困。受到挤压之后，整个车厢变形，它有一点变成一个局限的空间，因为我们同仁他没有一个地方可以做一个破坏的一个操作点利用一些简易的电动的破坏器材来进行最初步的一个人命的救助了。上瓦近清水崩坑专属机随着救援分队的好人分队，去年伫咧交通部的支持之下，送12个人员去瑞士、荷兰参加当隧道救灾模拟演练。这届有8个投入救灾，因讲包括用重型机具破坏、经车厢操作支撑的器材，到搜救员本身的心理状态调整，拢有应用到。其中以车体破坏救助的机能用上多，不过公路甲隧道的救援也是有
正大的警察。公路隧道救灾，它的空间是蛮大的。单向的话，它因为毕竟还有一个避车道它有一个空间在。最严重就是堆叠而已，堆叠它没有像火车那种的挤压那么严重那种程度，所以说火车的事故跟隧道的事故还是有差别的。南投德山的消防训练中心虽然有隧道甲铁路救援的模拟场所，不过消防员坦白讲，实际作战的能力需要更加完整、真实的训练基地甲课程，才通伫咧灾害来的时阵有更加周齐的准备。记者阿敏珍、林孝凯华联报道。讲到108课纲是5万每一个囡仔拢会当接受到上届适合家己的教育，不过全国教师工会总联合会今仔日表示，目前技术专科院校的教科制度可能是无符合这个课纲的本意，是因为四技二专的精选入学制度较看重一般的科目，那准专业的科目较强，一般科目较弱的囡仔，恐惊是比较较不利。2019年实施的108课纲，以成就每一个囡仔为主题，5万位囡仔找到适合的教育。但是全国教师工会总联合会指出，现行的考试制度可能是无符合这个初衷。全教总讲，四技二专精选入学第一阶段，爱看四技二专统一入学测验的成绩，科目有国文、英文、数学甲2科专业，每一科满分拢共款15分。比较之下，专业科目敢若占2%，一般学科煞占3%。如果我今天国英数很强的学生，因为他占了总积分的3/5强，所以我只要国英数强的学生，我就非常的吃香。目前国立有提供给那个技高学生入学名额的国立大学，包含了科大以及国立的普通大学。总共有642个校系，其中有532个校系在第一阶段采用所谓的总积分倍率筛选。全教总讲，精选入学是技术型高中学生升学的重要管道，差不多占整体的一半。111年技术型高中考试制度若是同款安尼，可能造成技术型高中的老师颠倒看重一般科目，一定会直接导致现场的老师。特别在高3的时候，为了让孩子能够比较有机会通过甄试的第一阶段，所以一定会加强国英数科目，忽略专业科目。108课纲我们重视专题实作，重视实习科目，重视专业知能，这样子技职精神不会彰显。教育部回应，技术型高中的学生除了精选入学以外，也有其他免看统测成绩的升学管道通选择。针对111年考试制度，教育部已经要求相关单位甲学校，也有相关团体来研究，向看重专业科目的方向来讨论。记者郭碧君、杨水台北报道。本地正自由的香港，即马拢已经全部变款啦。香港国安法施行了后，有真侪出版社是死食死，倒食倒，要找到正论的册是真困难。有一寡是转到台湾的出版社，才有机会来出版。另外，美国议员所提出的台湾国际团结法案，有讲到联合国大会的27500号决议文无牵连到咱的台湾。国台办也随批评民进党政府想要用这来争做台独的靠山。咱的委员会也回应讲，中国才是长期引用错误国家。规划记录香港反送中运动的册，包括一团媒创办人李丽英的作品，洪武中响起极权的双证，批判中国对香港自由束缚，想要伫香港找到正论类的册难度真悬。尤其伫港版国安法实施了后，香港已经毋是禁册天堂，出版社拢出走，像这本《中国教父是军兵》，作者也是住伫美国的中国人，原本是香港新增出版社负责人姚文田要协助出版，不过伊予中国法院判刑10年，改由台湾出版社出版。类似这款的情形哪来哪济？一小部分可能会移过来台湾，这个是这样。那等于是你们过去很多作者在台湾戒严的时候，对吧？在香港出，然后过来台湾，这个情况是等于是香港跟台湾是对调了。香港出版自由名存实亡，香港情势一旦内地化，
陆委会副主委曲水晶指出，依照中国对香港电费、能化征税等真侪因素，随时检视涉管法规应变。也毋过，中国毋但感谢香港，美国足机关提出台湾国际团结法案，其连带2.500号国旗文无涉台湾。国台办也引用这个国旗文，强调一中原则，批评民进党政府交给外部势力，伫国旗做文章，想要带刀边上。陆委会回击中国当局错误引用连带国旗。2758号决议案既未解决台湾及台湾人民在联合国体系的代表权的问题，也没有处理台湾与中华人民共和国的关系。台湾从未属于中华人民共和国，中共片面将其一个中国原则与联大2758号决议连结，意图矮化台湾及剥夺中华民国主权地位，台湾人民绝对不会接受。曲水晶强调，这个中国原则的九二共识已经受到真侪台湾民众表达反对甲议论，呼吁中国理性面对国际关切，放弃以军事外交打压，强迫不当政治主张，才会当真正改善两岸关系。记者综合报道。讲到咱国内可汗是真严重，农业的损失已经比较5亿啊。农委会拍算逐年拢投入40亿，推动山坡地甲国有林地的水源涵养策略。目前已经开始伫咧活化山坡地的农业池啊，也要补助农民起水池啊。每一户一年当中，上悬会当领到73万的补助。部分水库调水量无够农业用水，政府决定实施修建，将水流予其他的用途，希望渡过难关。激烈的气候做大旱也是做大水，农委会已经推出相对的对策。第一，就是畅水利农，补助农民兴建保育也甲灌溉用的跳水池，以因应做大旱的时阵用水需求。每一户当年上济73万。依照它的面积大小，我们给它一个不同的补助了哈，大概是达到整个它成本的80%了啦哈，所以这个对农民来讲是非常的有用的。农委会也已经开始进行山坡地一寡水池的活化，过去3年已经完成130个，今年也编列2.8亿。加速活化0.1公顷以上的池啊，今年因为做大旱，地壳皮海面积达到1亿6千多公顷，损失的金额是9400多万。农委会认为设置一寡池啊、跳水池，有助减少农业的损失。如果它今天有水，它就不会干掉，它的春茶的产量就不会减少3%到4%以上，所以这个部分里面，其实对我们的茶产区的农民非常的重要。主委陈吉仲予人问起到三接议题，伊强调，为了顺利会当能源转型，三接必须推动，无才会冲击后续减少二氧化碳的时间。我们如果这个都做不到的话，不要讲碳中和，我们讲2030，在整个温管法里面承诺的温室气体要减回2005的一半，也绝对会破功。气候变迁不是遥远的名词，今年严重做大旱，截至20日已经造成4.78亿农业损失。农委会即届提出的山坡地加国有林地水源涵养测量来做因应，一年要投入40亿的预算。记者综合报道。是蚵仔产业拢会产生内容素啊，希望等等的飞机物，家己县政府和海委会配合在地企业，伫世界地球日天发表一项新技术，把这的内容素啊回收再利用，希望净化海洋生态，也降低资源的使用。把企鹅啊使用过的内容素啊塞入去机器内底，经过回收处理，原底海洋废弃物唔但加做新的材料，阁会当改善海洋的环境。22即天是世界地球日，家己县政府配合海委会甲民间企业，做伙发表海洋废弃物循环经济新成果。把废弃的科审我们再回收利用，把废弃的废弃物变黄金，创造我们海洋的资源永续跟保育。家己县沿海养殖蚵仔的产量一年超过9000吨，干那把蚵仔用的塑仔一年就产生1375吨的废弃物。为了要解决企鹅产生的环保问题，政府甲民间企业合作，要来减少沿海的海洋废弃物。那我们未来是希望嘉义县，先把嘉义县的科审全部回收。那全部回收以后，再来就是如果台化还有余量的话，再去回收邻近，比如说云林或是彰化的这个科审。环保局表示，民间企业投入了后，家己就在调处理海洋废弃物，刷来嘛去向渔民来加强宣导，鼓励因做伙回收这的废弃物。增加收入的同时，嘛保护沿海的环境。记者林慧婷，家己报道。
根据统计，伫罗水溪分林卖寮这带的出海口，有要到200种的鸟仔伫遮停休，包括世界各地来的大鸟。不过，这也是一寡生态环境的问题。目前民间和官方也做伙伫咧做生态资源调查，希望这个所在会当成做鸟仔净土。伫分林卖寮的罗水溪出海口，是大鸟飞来渡东的好所在。有一寡鸟仔阁会留伫遮生团。在地卖仔寮文化协会深入了解罗水溪的生态，才知影有遮侪珍贵的鸟类，也因安尼投入保育的工课。黑面琵鹭应该是创这几十年来历年来最多的，像最近连续几天的观察都已经超过400只以上的黑面琵鹭，世界级濒危的鸟种就是东方白冠以及黑冠。可是我们这边为了保有它的栖地，所以我们数量并没有对外宣布。根据国际统计鸟仔的线顶资料库 eBird 记录，这大台湾的沿海，拢有真侪鸟仔飞来遮渡冬。尤其罗水溪的出海口有强买200种的鸟仔，有本土的，也有渡鸟，连世界要长种的鸟仔拢来遮停留，包含真罕见的东方白冠。不过，人类的活动也是藏真侪危害鸟类生存的因素。最大的危害就是有移工来到这边跟鸟抢鱼吃啊，在现场会引起一些的火花，也造成了大概60-70公顷的那个林地整个被烧毁。那包括我们去年也遇到有人来这里捕猎。比如说像目前来讲有布袋莲蔓延的这个状况，那我们也在想办法尽快的来清理。卖寮文化协会也和林务局合作，要伫这带进行生态资源的调查和相关的工课。不过保育不是政府、社会团体的代志尔，全民要做伙斟酌，卖交了鸟仔的生活，才会当互因安心来生团。记者综合报道。伫咧市面上是较罕得看到有台语的音乐绘本，为着要推广公民意识和母语，本身是台文系教授，嘛是社会学者的曾家颖，就决定向文化部申请经费，将伊和囡仔创作故事结合网架甲手机，要将因对母语的爱分享给更较侪人知影。谁会发出猫咪的声音，像一道永恒伫乌鸟形体的头毛裤啊，曾家颖老师拄对台师大下课赶去幼稚园。今仔日要分享的，就是伊和伊的双生仔后生阿新甲阿定同齐创作的《就好的厝》。咱做朋友好吧？我是伫咧流浪无毋对，毋过我这毋是鸟咧，我是就好呢。故事主角号做阿少的这只就好，希望向人类宣扬保护树林甲保育类动物的重要性。替阿少配音的，就是阿定本人。阿咪，你讲了就有道理，咱应该团结起来，甲人类表达咱的诉求。咱应该团结起来，甲人类表达咱的诉求。是囡仔因家己的这个故事，就应该是囡仔家己来讲。伊即马可能是感觉足悲伤的，你即马爱有悲伤的一个情绪等等的，所以伫这个过程当中，我感觉这是较困难的部分。所以伊教的毋是语言而已。伊教个有迄故事内底，要教囡仔一寡真好的想法。曾家颖是台师大台文系副教授，是社会学者、音乐创作者，嘛是母语妈妈。因为市面顶的音乐专辑和绘本，囡仔拢差不多现了啊。伊伫咧旧年向文化部请经费，甲伊甲囡仔伫咧眠床边编出来，甲追求自由、找找家己有关系的故事整理起来，先做绘本，佮来出有声册。落尾伊佮家己出钱做手机翻译。大家好，若准讲我是就好。对我来讲，上好的保护绝对毋是黑白臭树啊！咱常常看到，比手敢若看起来就是翻译就简单，其实伊后壁有足侪学问的。这个学问是阮伫咧做这个手语的影片的过程当中，阮才学着。嘛，因为安尼知影咱手语朋友因真正需要是啥物。用当半时间创作3本动画绘本，伫囡仔的生活经验出发，也是曾家颖伫咧生活中实践母语的方式。伊希望当代囡仔有更较多元的阅读选择，也要和众人分享这项因对母语的爱。记者阿明真郑派文台北报道。明仔载天气是好也是歹，做伙来看预报，您就知。北部地区对21度到30度。
中部地区对22度到31度。南部地区对22度到32度。东部地区对22度到29度。咱来看外岛地区，对18度到28度。一个未来3天的气象。感谢各位观众朋友收看今日 AM 新闻，我是嘉豪，咱马仔同一时间再会。